今天呢要介绍的节气呢，来到了大雪了，好像开始有点咳嗽、气喘的状况。清晨或是夜间气温比较低的时候，就更容易咳嗽，甚至会咳到醒来，或是咳到睡不着，真的是很辛苦哎。那第一个动作呢是美人鱼式，然后右手呈现一个3，往前送出去，停留3到5个呼吸，8支点地。慢慢的往下，下巴、胸口，8支点地，停留，感觉整个肩膀被打开，下巴打开了，我们的喉咙很舒服的被伸展到了